亲爱的观众朋友，亲爱的会员朋友，我们今天开讲禅论。禅论可以说是现在我们中国国内的技术分析最有名的、最火爆的一种分析方法。所以呢，几年前当我开始讲的时候，就有朋友不断地跟我说：“哎呀，云翠老师，为什么不讲讲禅论呢？”其实呢，我之所以不讲，主要是两个原因。第一个原因是因为禅论的争议极大。就说一部分人认为它好到不能再好了，就是已经是整个技术分析的顶流了，已经把它奉成禅师了啊，禅师就是已经上升到禅师的地步了，所以就不容得别人去说。我以前稍微提了一下禅论，下面好多人就骂我啊，这个很正常，我一点不在意这个。关键是既然它争议这么大啊，那么一定要谨慎。这第一点就是有的人把它看得特别重，禅论和什么呀？和江恩。这是两个争议特别大的方法，江恩也是啊。只要我说江恩的一些缺点，马上有很多人过来骂你，说你根本就不懂江恩啊，你这个根本就是说的是错的。我告诉你，我每讲一个东西，包括江恩，是把他的所有的从原稿到英文到他的著作全部有。我可以说我里面有100多种江恩著作，没有人比我更全的啊。禅论也是，至少说这个禅中说禅这个人写的东西，我是反复看了好几遍，然后我也看了一些其他的人对他解释，这样子我才敢讲出我自己的一些观点啊。这两个人争议特别大，也就是说黑粉特别多啊，或者是说喜欢他的人也特别多，所以呢我一般的不轻易讲啊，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呢，禅论真的很复杂，真的非常非常复杂。如果你把其他的知识点都没有学过，直接来学禅论，我真是觉得你们怎么能学懂呢？我觉得我的水平都要看很久才能明白他到底想讲什么。一般的人我觉得讲学禅论只会误入禅途，因为如果没有人给你点拨的话，你很容易在它里面的很小的知识点里面就迷进去了，迷进去是走不出来。这个和江恩一样啊，江恩、禅论、波浪他们都有这个问题，就是说把一个简单的东西啊说得特别复杂。而我们的微克服量价还有非营商突破以及我们的道氏理论，它就是把复杂的东西简单化。所以呢，禅论是我是最怕讲，就是怕误人子弟啊，把人误到这个误入禅途。但是呢，我们今天是不得不讲，因为它真的太重要，而且是真的是太有名了啊。就说你如果不讲禅论，好像在中国你压根就没有能力做技术分析，你压根就不懂技术分析，现在已经到了这个地步了，所以我们今天开讲禅论。好，这就是前面的一些我的一些观点和对它的一个简单的一个提示。好，我们现在看它的三个要点。第一个，禅论的谜团啊，禅论是一个很有沉迷的一个东西。第二个，它的争议。第三个，我个人对禅论的评价啊。第一个就是禅论之谜啊，禅论呢，当然最大的谜团就是作者啦。这个其他的所有的书都争议没这么大，因为都知道谁是作者，而且作者都会出来讲他的一些思路啊，甚至都会出来讲述也好啊，出来做介绍也好啊，而且要么是实盘，要么他是一个很有名的人物。而这个禅论的作者，首先我不知道是男是女，是吧？因为最开始他的这个 ID 就是他自己发表文章的名字叫做爱数学的女孩啊，他说他自己是个女孩，然后呢在文章里面还反复说舞女，我是女啊，我是女的，然后你们这些什么类似哈，就是一些个臭男人之类的东西啊，就当然话不是这么说的，但是他有一种类似的说法啊，这种东西大家可以看到的，这文章里面很多的。所以呢，他是以女性自居，最开始的时候啊，当时那个时候文风啊也比较豪放啊，文风也比较浮夸啊，或者是轻浮。后来呢，他自己说从现在开始，爱数学的女孩这个 ID 要被禅中说传禅接管，就是说他是把 ID 换了。好，其次呢这是第一点。其次呢，他曾经自己注册了一些 ID， 然后自问自答啊，自己问然后自己答，这个不知道他的目的是什么是想出名呢，还是想只是解释自己的一些问题。好，这就是第一个，是男是女不知道。第二个就是说，现在最大的一个说法，就是就是说很多人最大的一个猜测，就是禅论的作者是李彪，然后呢，理由就是呢，他是易安科技的这个操盘手，因为他以前易安科技要拉升之前做的这个形态和他本人在很多的这个操盘的一些日记里面讲的这些形态是一模一样的。但是我说句实在话，
我们等会儿给大家看易安科技的这个 K 线图，我就觉得不一定。因为如果是这样子的话，那么禅论的很多的思想，很多的东西是完全无法在他操盘的股票里面解释的，也就是说他自己的思想他自己操盘都不用啊，这个就说不通吧。好，这是第一点。第二点就是什么，我毫不夸张的说，如果他真是易安科技的操盘手，这个操盘水平真是不行啊，这个真是不行啊，这个我不是，这个绝对没有任何贬低的意思。我们就易安科技这只股票来说，好，我们现在打开 K 线图。好，我们打开 K 线图，大家可以看到易安科技它直接是爆拉然后直接暴涨，这种情况简直没有任何操盘的艺术。如果你是一个优秀的操盘手，你要做的是不显山露水，你吸筹的时候也是大家都不知道，然后拉伸的时候快速吸引市场注意，然后大家快速聚集去拉伸，拉伸完了之后在派发阶段你要做的也不显山露水，慢慢的把那个筹码卖出去，最后你再悄然离开，然后市场就该跌就跌，该盘整就盘整，根本就不知道有操盘的痕迹。而这个易安科技这个股票大家看到了呀，非常明确的操盘痕迹，我毫不夸张的说，这个就好像是一个匪徒跑到一个金店里面要偷窃之前，先是大摇大摆戴着卖墨镜，然后招摇，就是感觉特别狂妄，进去之后偷完东西又大摇大摆出来，所有的监控都看得到的。那你说是一个进去水平很高的一个小偷，他进去之后悄然无声息的做完然后出来，还是一个大摇大摆穿的非常的引人注目的人，哪一个更吸引市场的注意啊？啊，哪一个更吸引监管的注意啊？那肯定是第二个嘛。所以说易安科技他这种操盘手法是非常容易吸引监管的注意，非常容易要出事了。所以呢，我甚至怀疑这个人不是李彪，而是本来就是一个操盘过一些股票的操盘手，那么这个时候就书出名了，禅论出名了，他也不敢出来承认。为什么呢？因为他的书里面大量写了一些自己的操盘的一些，甚至说我们直接可以说就是非法。那比如说他里面有一个细节，不知道大家读到没有，说他去操盘了股票，然后呢大家这个所有的高层就去找他嘛，然后他就先说啊我不会拉伸啊，然后我要往下砸盘。那么第一个，他如果真说了，那么他就是什么呀，泄露内幕消息，那肯定要是处罚的，甚至要坐牢的。后来呢他吸筹完毕往下洗盘，吸筹完毕又要拉伸了，又到监管那边去说，哎呀这个有可能还可以买一点哦，啊，那你这个是不是又是泄露内幕消息呢？所以说很简单的，从他那个文章里面很多很多东西去写，如果是从我们来看啊，第一个他是操盘手的话，那么他的这个水平有问题啊，他而且他也没有完全没有体现他禅论的思想。第二个，如果他不是的话，他现在也不太敢承认了，因为他书里写的东西啊基本上都有问题的，如果你要去查的话哈，真是。好，这就是首先是作者之谜啊，他是男是女，他是不是李彪，这个我们先不管了啊。但是呢有一点是这个作者呢还是比较有水平的，但是他水平有没有他那么高，哎，这就是第二个争议了。什么呢？禅论是否能够赚到钱，李彪自己是否能够赚到钱。好，这是第二个争议。我们认为啊，这一点上没有定论啊，因为李彪他也不出来承认自己，而且呢有可能如果是李彪的话他可能去世了啊，他自己说他在那个鼻咽癌吧，2008年去世的。好，所以说这个更不知道了。第二个就是，那么他如果不知道的话，学禅论的人能不能赚到钱呢？我们有很多的禅论学徒网上，问题是这个是公开的啊，这个不是我们自己说的，网上有很多学禅论的人出来抨击禅论翻水，说这个禅论亏钱赚不了钱，大部分迷禅论的人全是靠培训禅论赚到钱的啊，所以说禅论这个方法我们也很少看到有人说我是靠禅论赚到钱的，因为像我那边有一套系列书啊，这个期货也好股票也好，很多很多出名的人，包括现在我们看到大量的那些出名的什么呀，像炒股养家呀，像什么张梦竹啊，像什么这个很多很多的啊，就是这个小鳄鱼啊，在他们至少说他们公开讲述和他们自己曾经发表过的一些东西，没有一个人公开出来承认说哦，我是看了禅论之后恍然大悟然后赚钱的。好，所以这是第二个争议啊。所以呢
到底能不能赚钱，它的方法的有效性啊，我等会儿再说我的观点哈，我先不说，我先把这东西评价出来。好，第二个就是他本人的这个人品啊，他的水平啊毫无质疑啊，我个人觉得写禅论人这个水平还是比较高的。他的这个整个的说，你看他除了写禅论，他的数学啊、哲学啊、他的文史啊、写诗啊、经济啊各方面，这个功底还是比较深厚的，这一点我们是完全承认的，他水平还是比较高的。但是他的人品不咋地啊，我这个我实话实说，至少从他的这个文章里面表现的东西，我觉得他人品并不好。为什么呢？因为他的行文风格非常的极端，非常的容易误导，非常的自大，也非常的轻狂啊，这一点上我个人非常的不喜欢。所以为什么我长久以来不讲禅论，就是因为我认为他的行文风格真的非常容易误导人。就他的很多的文字就告诉你啊，我的就是真理啊，我就是天下第一，我这个方法之外别无方法，你不要再学了，我就是已经就是顶端的顶端了，我就已经解开了你所有交易的技术分析的奥秘了啊，然后非常的轻狂。还而且他最前期的文字大量的比较的，我应该说是就是比较轻浮啊，所以说作为一个学佛的人来说，他这么轻浮，我觉得这个是非常诧异的。我因为你既然他自己强调自己学佛啊，学佛你为什么你去还搞得这么轻浮呢？你的文字啊那么轻浮呢？那你这个完全不符合啊。那有的人说，我一个学佛的人为什么不能轻浮呢？我说你这个就简直是乱说了哈。为什么？我们开个玩笑，我比如说我现在有一个人站在你面前跟你说，我他妈这个人特别他妈有礼貌，你是不是听得特别怪异啊？如果一个人本身就有礼貌的人，他为什么会满口脏话呀？你这个就明显的两个就不对了。所以如果他真是真心学佛，那他绝对不会写很轻浮的文章，是吧？这个到处用的词啊，都是我们说甚至是就是我开玩笑说是色情文学他用的词，是吧？那么那你这种你如果你不学佛，那你也无所谓。你说你一个学佛的人，你写这种文章出来，我自己觉得都诧异。好，其他的我就不说了。然后学佛就更不能狂了嘛。我们说佛家第一个不能什么，不能狂，不能淫，是吧？还有个忘了啊，反正是，总之你就是你这个两个就不符合了，所以我才推断出我认为他的人品不怎么好啊，他的水平还是比较高的。好，所以呢，这是两点，他的谜团，他的争议。好，我们最后来说他的评价啊。我个人认为禅论啊，禅论，这是我对他的评价。好，我把这个擦了，我来写一下。好，那么我最后的我的个人啊，或者是我们飞云对禅论的定义结论是什么呢？评价是什么呢？就是我认为啊，禅论它是系统的，这一点无需质疑。禅论把每一个细节都阐述得非常清晰，非常合理，而且它自己构建了一套非常完整的系统，这是一定的。禅论是非常系统的，有逻辑的，他的东西还是可以有逻辑可循，但是也不是用他那么说的，是所有的东西都是精确的数学推导，这个就是后面我们说的误导了。总之系统的，逻辑有逻辑的，这是一定的。第三个，我个人认为呢，禅论在这两方面还是比较优秀的，就是他把很多的知识点全部汇总在一起，他的很多的一些思想体系，一些解读的方法还是比较优秀的啊，他是非常系统的，有逻辑的，优秀的，但是有重大缺陷的。重大缺陷的啊，为什么有缺陷？我们来讲它里面的三买三卖啊，三买，因为最终还是落实到什么地方买什么地方卖嘛，三买三卖根本就没有去靠我们这个公司本身的什么基本面，这个公司本身是怎么样子的呀，它的财务数据呀，当下的热点是什么呀，整个的这个行情是什么呀，这个板块是什么呀。当然有的人说，哦，你这个不是技术分析的内容，这是基本面分析的内容，但是你一定要讲啊，你在这个地方如果你完全不讲的话，股票可又不是期货，又不是数字货币，又不是外汇，如果你不把这些结合起来，我毫不夸张地说，你只看这个 K 线图，那你要说你只看 K 线图做好股票，我绝对不相信。而且我本人来说，大家都知道我是一个坚定的技术分析者，我特别喜欢技术，而且在技术方面我个人认为是一个有大成的人，就是说各方面至少说所有的技术分析我都懂，然后我自己有一套的方法，但是我绝对不赞成股票只看技术分析，一定要配合这个东西看。而且呢，禅论还有一个最关键的缺陷，就是量，它对成交量
有的地方提了一下，但是绝对没有那么明确，就是说他没有把成交量放在一个非常重要的地位，我认为这是非常错误的。我毫不夸张地说，在我自己的这个做盘的经验和我自己所有的成功经验里面，我认为量价量价量在价前，先看量再看价再看形态啊。所以说他的这个如果他反复强调他的方法就是这个世界上最绝美的最极端，就是已经是世界上最好的方法，然后没有比这个更好的了，那么他就主动的忽视了量，也主动让别人不去看基本面、财务、热点、行情，那么就会造成重大的问题。所以说极易误导人，很多人认为我就学了他的我就可以赚钱了，所以好多人为什么学缠论赚不了钱，就是这个原因，因为看了之后就误导了，误导了就钻进去迷进去，什么都不想看，其他的所有的方法别人给你讲提都不想提，就是禅师就是第一，是吧？禅师就是老大，最后呢还是赚不了钱，就是因为这个，因为他这个方法只是其中一种啊。也就是说，就像咱们飞云的这个双突破量价，这个我们的基本面、我们的热点潮点这四大块里面，在缠论只是占我们其中的这个什么呀？其中的这个双突破里面的技术细节中间的一点点，包括我们飞云总结的13个点，然后缠论的三买中间的2买都是我们这里面的，其中有个1买不是，但是我不太喜欢，我们到时候可以讲。所以呢，我不认为他的这个观点结论是我就是这个整个的这个技术分析里面最牛的，就没有再能超越我的这个观点，我不认同。我认为他极易误导人啊。好，重要的技术分析方法之一，我为什么还是认为它重要呢？它优秀的逻辑呢？因为缠论我认为它前面有很多宏大的小知识点，非常有意思，也真的是值得学习，但是后面很多的小宏大的知识点最后推论出的这个三买三卖有待商榷啊，有待商榷。我个人来说，我觉得这个最后的三买三卖也是最重要最重要的东西，他讲的过于极端，容易误导。但是前面很多很多的缠论小知识点，他构建的这个缠论体系非常值得去研究，非常值得去理解，我觉得还是非常有意思。再配合我们飞云讲过的量价，配合就是我们像明飞老师讲的一些基本面的东西，好，那我认为整个来说你的知识体系就比较完备了，所以我们才愿意去讲缠论。好，说到最后，那么大家也就明白了，我们的观点很简单，缠论是值得学习的，但是你不要迷进去，不要迷进去，不要认为他的方法就天下第一，不要认为他的方法就已经是技术分析的极限了，除此之外别无他法，不要这么想啊！你要带着接受的心情看完缠论，理解他的观点，学习他的东西，再去学习更多的，比如说特别是做股票，我们的量啊，我们的量第二个我们的基本面、财务、热点、行情。那么如果你做期货，那要小心了，缠论的三买三买有极大的误导性呢，搞不好期货这个极端行情你会亏得很惨了。所以我最近我们就有一个朋友用缠论去做期货亏了很多钱，就是这样子，缠论是不能去做期货的啊，他本人也不做期货，也是做股票。好，这就是我们对缠论的整个的一个理解啊。好，我也不知道大家同不同意，反正我就是这个观点啊。大家如果很多的缠粉来骂我们，我们也不在乎，因为每个人没问题，一个东西啊，一个作品只要它出版了，那么我们每个人都有去解读的权利，这个时候他出版的作品就不属于他了啊！这是一个很伟大的哲学家他说的一个观点啊，我觉得非常有意思。一个出版的作品已经不属于作品本人了啊，因为这个时候他如何解读、如何解构，那么就是我们每一个读者自己的一个观点了。结果呢，我们就一个东西好用赚钱就可以了，其他的都不用说了，天花乱坠的。我就像我们那个这个，就像那个武术里面哈，有很多的方法。那么咏春最简单的是直接啊，是吧？直接明快，然后能够打赢。其他的好多花架子武术就是这样子晃来晃去的一大堆拳法，最后一招就毙命了。所以我个人还是更喜欢像咏春这样子直接、简单、明快赚钱的方法啊。好，其他的不多说了，我们下一集开始我们就会详细的给大家讲缠论。为了避免我自己的一些观点的误导，我会先给大家讲缠论它的原始的东西，最后我再讲一下我的评价，就是每一个知识点我们再用飞云的补充一下，但是我相信我讲的缠论大家一定能听懂，
因为绝大部分人讲禅论都是特别难，是吧？所有的反馈说禅论特别难，根本听不懂。我们这个系列保证你能够听懂。好，非常感谢，我们下期见。